近日，宋佳、范丞丞、黄圣依、张嘉倪等人纷纷亮相现身时装周，男帅女美，诠释不同的个人魅力。照片中，黄圣依身穿彩色长裙，在阳光下仿佛仙女下凡一般美丽迷人，对着镜头露出甜美的笑容，甚是好看。范丞丞身穿卡其色外套，搭配黑色裤子和皮鞋，十分的帅气，魅力十足。